欢迎来到我的杂志笔记，观赏最新一期节目。你先想象一下这个画面在我们银河系的中心，那个大家一直以为会吞噬一切的超大质量黑洞，可能根本不存在对，取而代之的，可能是一个盘踞在那里、隐形、极度沉重的结。它强大到可以弯曲光线，却完全拒绝把物质吸进无底深渊里。太扯了吧？又或者，你再想象一个拥有极高智慧的外星文明，他们的大脑可能比我们人类还要聪明好几倍，但他们却世世代代，永远被困在农业时代，连一颗最简单的灯泡都发明不出来。真的，而且只因为他们的星球上少了一种黑色的石头。今天呢，这次的深度解析就要带领你穿越2026年4月号的 BBC 夜空杂志，还有相关的简报资料。我们要为你彻底拆解这些超颠覆认知的宇宙奥秘。确实如此。当我们深入这些简报的每一页，还有杂志的细节时，你一定会发现一条非常迷人的主线，就是说，宇宙不仅仅是那些距离我们几十亿光年远、冰冷又生硬的物理法则而已。没错，没错。它其实更像是一面巨大的镜子，深刻地反映了我们人类无穷无尽的好奇心，还有那个试图理解我们自己处境的渴望。说得太好了，而且说到这种渴望，我觉得我们不如先从我们自己的太阳系后院看起好了。你可能以为太阳系现在已经是一个很稳定、很安静的老社区了吧？很多人都会这样误会啦。对啊，但这一期资料里提到土星最大卫星泰坦的惊人身世，完全打破了这个平静的假象研究指出，泰坦根本不是太阳系初期那种慢慢形成的古老遗物。它其实非常年轻。对，大概就在1亿年前，也就是地球上恐龙还在散步的时候。这在宇宙时间尺度里根本就算是昨天发生的事嘛。当时有2颗卫星发生了灾难性的迎面相撞。一场超级车祸。没错，这场大爆炸的产物就是泰坦。而且最夸张的是，连土星那圈超壮丽的光环，竟然也是这场撞击喷发出来的碎片构成的。其实这真的是一个非常生动的例子说明了宇宙中充满着那种剧烈而且未知的变化。那个科学家是透过极度复杂的电脑模拟，去逆推了卫星的轨道，才发现这个可能性的。哇，逆推轨道也太神了吧！对啊。而且更有趣的是，土星的另一颗卫星叫海伯利昂，它有一个超奇特的海绵状外观，这正好就是这场混沌起源的完美证据。等等，海绵状你是说它被打成蜂窝那样吗？没错没错，那场猛烈的撞击产生了无数的碎片，就像散弹枪一样，直接把海伯利昂打得千疮百孔。同时也为泰坦重塑了表面，把泰坦原本该有的那些数十亿年的陨石坑痕迹全部抹平了。我的天哪！好，让我们来拆解一下这个概念如果在我们自己的星系里，连看起来最稳定的大型星体，它的历史都能被一场撞击彻底改写，那更遥远、更神秘的地方不就更疯狂了吗？如果我们把这个现象跟更大的图像连接起来看的话，让我们把目光拉远，看向我们银河系的中心。好，银河系中心大家最爱讨论的地方。在长期来，天文学界都相信那里潜伏着一个名为人马座 A 的超大质量黑洞。但是呢，这期杂志跟简报提出了一个超颠覆性的最新理论。等等，别跟我说那里没有黑洞其实银河系中心可能根本不是黑洞。真的假的？真的，它可能是一个由费米子暗物质所组成的致密核心。等等，让我确认一下，所以它不是一个会吞噬一切、连光都逃不掉的宇宙吸尘器。那它到底是什么东西？为什么它不会像一般黑洞那样塌缩成一个点？这就是物理学最奇妙的地方了。费米子是一种基本粒子，它们必须遵守包利不相容原理。包利不相容原理，那是什么？简单来说啦，就是2个费米子绝对拒绝挤在同一个量子状态里，它们需要自己的空间。就像不想跟别人挤同一张床的意思吗？对对对，就是这个概念。所以当大量的费米子暗物质聚集在银河系中心的时候，它们之间会产生一种强大的推力来对抗重力。原来如此。
结果就是它形成了一个极度沉重、非常致密，但却超级稳定的结，而不是一路塌缩成无限小的奇异点。而且这个暗物质核心的引力极强，这就完美解释了为什么银河系中心的恒星会有那么高速的轨道运动。这比喻太棒了，所以它就像是一个隐形但极度沉重的结，而且它强大到能弯曲光线，制造出类似黑洞的阴影，所以我们才一直误会它是黑洞。完全正确。如果这个被证实了，那就代表银河系根本是由暗物质这个隐形骨架从核心一路支撑到边缘的。对，而且提到关于黑洞的颠覆性发现，这份资料里还记录了2023年的一个大事件。科学家在地球上捕获到一个极高能的微中子。微中子能量有多高？它的能量高达大型强子对撞机的10万倍。10万倍，太扯了吧！地球上根本不可能制造出这种能量啊！没错，没有任何已知的常规宇宙事件可以解释这个现象。研究人员就指出，这极有可能是 Stephen Hawking 在1970年代预言的那种微型原初黑洞所产生的。霍金预言的微型黑洞。对，这些在宇宙大爆炸初期形成的小黑洞，会透过霍金辐射不断蒸发，慢慢失去质量。当它们缩小到极限的时候，温度会变得越来越高，最后就会在一场高能粒子狂风暴雨中猛烈爆炸。哇塞！哎，最有趣的地方来咯，既然暗物质啊，还有这种微型的原初黑洞都是隐形的，或者说极度难以捉摸，那我们人类到底该怎么看见这些无形的东西啊？这就得归功于简报里面提到的观测技术突破了。比如说，詹姆斯韦伯太空望远镜刚刚就透过了所谓的重力透镜效应，绘制了到目前为止解析度最高的一份暗物质地图。重力透镜也就是利用质量去弯曲光线那个，对吧？对的，因为暗物质有质量，它会像放大镜一样去扭曲它背后那些星系发出来的光。我们就是透过观测这些被扭曲的光，反向拼凑出了这个宇宙网的无形骨架。超酷的！还不止这样哦，中国主导的爱因斯坦探针也是一个绝佳的例子。它运用了非常前卫的龙虾眼光学。等一下，龙虾眼，这听起来超像是一道海鲜料理的啦。这到底是什么高科技？哈哈，其实这真的是仿生学的奇迹啦！科学家去模仿了龙虾眼睛里面那种数以百万计的微小方形通道。哦，所以龙虾的眼睛是方形的通道。没错，这些微观的方形孔洞能够把来自各个方向的 X 射线反射，并且聚焦到同一个点上，这就让探测器拥有了几乎360度的超广角 X 射线视野。哇，等于是带上了宇宙级的 X 光夜视镜哎。对呀，正因为有了这种技术，它不仅捕捉到了白矮星被黑洞撕裂的那个瞬间，甚至也还透过 X 射线的微弱变化，在 M51猎犬座螺旋星系里面发现了远在我们银河系之外的潜在行星哦。这真的太强了。但我觉得这些技术突破带来最震撼的数据，绝对是来自那个暗能量光谱仪，也就是 DESI， 对吧？对 ，DESI 真的做出了惊人的贡献。资料说，它成功绘制了破纪录的6300万个星系的3D 地图，而且它还测量了一种叫做重子声学震荡，简称 BAOS。你能帮我们翻译翻译，到底什么是 BAOS 吗？当然可以。你想象一下哦，如果你把一颗石头丢进一个正在结冰的池塘里，水面是不是会产生一圈一圈的涟漪？对，会有涟漪。那就在涟漪扩散的那个瞬间，池塘突然瞬间结冰了，把这些涟漪永远冻结在了水面上。画面感很强。在早期宇宙中，那种高温高密度的电浆里面，其实也传递着声波。随着宇宙不断膨胀跟冷却，这些声波涟漪也被冻结了，就形成了后来星系分布的一种固定模式。所以 DSI 就是把这些冻结的涟漪当作一把标准尺咯。没错，就是用这把尺来测量星系之间的距离，从而去计算宇宙膨胀的速率。结果他们用这把尺一量，发现了一件超惊人的事，就是宇宙膨胀的速率竟然正在改变。这确实震惊了科学界。因为传统上大家都认为推动宇宙加速膨胀的那个暗能量，应该是一个恒定不变的常数嘛。
但 DSI 的新证据却显示，暗能量可能是动态的。如果把宇宙膨胀比喻成开车的话，过去我们以为暗能量的脚是死死踩在油门上的，但现在看来，这只脚似乎正在慢慢松开油门了。这个比喻超生动，那这就引出了一个超重要的问题了。如果暗能量真的是动态的，我们是不是就必须重新思考宇宙的3种终极命运了？对，这完全改变了我们的预期。第一种命运是大撕裂，就是如果那个被称为幽灵能量的负压无限加速，也就是油门直接踩到底的话，会怎样？空间本身会被硬生生撕裂，所有的星系、恒星，甚至构成你我的原子，全部都会分崩离析。听起来就是最绝望的那种科幻恐怖片呢。那如果油门保持现状，不踩到底也不松开呢？那就是第二种命运，叫做无限膨胀。星系会逐渐飘离彼此的视线，宇宙将慢慢变得非常寒冷、黑暗。等恒星全部燃尽之后，最终只会剩下一片空无一物。也是蛮悲凉的。但现在有了 DSI 的数据，第3种结局是不是变得非常有可能发生了？没错，也就是大挤压。如果暗能量持续减弱，等于油门完全松开了，最后重力这个刹车就会赢得这场宇宙的拔河比赛。所以宇宙会停止膨胀吗？对，不仅停止膨胀，所有物质还会开始向内塌缩，最后全部挤压回一个极高温、极密集的奇异点。哇，面对这种几百亿年后，无论是大撕裂、无限膨胀还是大挤压的终极命运，真的会觉得人类的存在超级脆弱。宇宙的尺度确实会让人感到敬畏啦。但你知道吗？我觉得正是这种脆弱感，反而在当下驱使我们把手伸向黑暗的宇宙。与其坐在那里等宇宙毁灭，我们人类选择主动出击呀。最好的证明就是我们如何跨越行星的大气层。说到这个，这期杂志特别庆祝了火星直升机机智号傲然升空的5周年纪念。对，机智号真的超狂的。机智号的成就真的是极致的工程学奇迹。你要知道哦，火星表面的大气密度只有地球的1%而已。1%？那空气超稀薄的耶。没错，这感觉就像是在地球海拔3万公尺的高空要强行飞行一样。一般的直升机旋翼在地球上大约每分钟转个500圈就够了。那机智号在火星要转多快？为了在这种近乎真空的环境中咬住空气，它的碳纤维双旋翼必须达到每分钟2400到2900转的惊人转速。太夸张了。重点是因为地球和火星之间有长达10几分钟的通讯延迟，所以科学家根本不可能拿着遥控器在地上及时操控它。对，绝对不可能。它每一次起飞都必须完全靠自己的大脑进行自动驾驶。而且在将近3年的服役期间，它总共飞行了72次，总共飞了17.2公里，最高还飞到了24公尺高。其实机智号最伟大的贡献就在于它证明了异星动力飞行这件事是绝对可行的。开创了新纪元。它打破了我们以前只能依赖那种缓慢的传统轮式探测车的限制，正式开启了行星探索的3维机动时代。想象一下这有多酷！而且资料里面还提到了几款下一代的探测器，感觉简直像是从科幻电影里直接走出来的装备。像是那个准备前往泰坦的核动力8旋翼无人机，叫做蜻蜓号。蜻蜓号能在泰坦飞多远？它预计将在泰坦浓厚的氮气大气里面飞行高达115公里。115公里，这比探测车快太多了。还有为了探索土卫2冰层喷气孔设计的那个蛇形机器人 EOS， 对吧？对对对。你想象一下，一条机器蛇在黑暗中直接滑入喷射着冰晶的深渊裂缝里面，这画面太有张力了。甚至还有能在冰下海洋颠倒爬行的浮力微型潜水艇 BRUIE。其实这些探测器的设计啊，都是为了答一个最核心的疑问，就是我们在宇宙中真的是孤独的吗？他们被派往太阳系里面最有可能存在液态水还有生命化学线索的那些地方。但这带出了一个老问题了。如果宇宙中真的有外星人，甚至他们比我们早发展了几百万年好了，我们为什么到现在都还没接收到他们的无线电讯号，或者是看到他们的太空船呢？
关于这个简报里面提出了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地球疏异假说，被称为煤炭悖论。煤炭悖论，这跟找外星人有什么关系？这是寻找外星智慧计划提出的一个非常具启发性的观点啦。这个理论认为说，一个类地行星如果要发展出先进的工业科技，容易开采的化石燃料，特别是煤炭，是不可或缺的过渡能源。等一下，煤炭有这么稀有吗？地球上的煤炭是因为在特定的板块构造，还有石炭纪时期大量沼泽森林没有被完全分解的这种独特生物学条件下，经过漫长岁月才刚刚好形成的，不是每个星球都有这种条件哦。等一下，让我反驳一下哦。如果外星人真的够聪明的话，他们难道不能直接跳过蒸汽机这个阶段，去发明水力发电、风力发电，或者直接研发太阳能面板吗？为什么非得要烧煤炭不可？这是一个非常好的质疑，但关键就在于能量密度和冶金学。冶金学？对，你要制造太阳能半板、核反应炉，或者是你只要拉一条最简单的铜线电缆就好，你需要极高温的熔炉来提炼钢铁和其他金属吧？烧火总各异吧。但问题是，木材或木炭的燃烧温度和能量密度远远不足以支撑一场全球规模的重工业革命啊！没有煤炭提供这种超级密集的热能，外星文明就没办法打造出能够运用电力的高级基础设施。哇，所以这一切代表什么意思？难道说，如果一个外星世界的地质历史里面没有刚好经历过类似地球这种煤炭形成期的话，他们即便拥有爱因斯坦级别的智力，也只能永远被困在农业时代或者是简单的青铜器时代？正是如此。他们根本造不出雷达去发送无线电波喽。对，他们可能会拥有非常深奥的哲学或者完美的艺术，但他们永远无法离开他们的大气层。这也就解释了为什么我们看星空的时候总是觉得如此安静。天哪，听你这样说，真的有一种淡淡的哀伤耶。不过，虽然他们可能因为没有煤炭而没办法来地球找我们，但在地球上，我们人类对外星访客的疯狂想象可是从来没有停过哦。哈哈，这倒是真的。资料里面就详细梳理了飞碟狂热的历史。对啊，人类超爱想象飞碟的。回顾历史，你就会发现不明飞行物的目击报告往往跟当时的科技焦虑还有流行文化紧密相连哦。例如在1890年代的时候，1890年代就有飞碟咯。那时候受到 H.U. 威尔斯跟儒勒·凡尔纳那些科幻小说的启发，美国各地其实频繁传出大家看到雪茄型飞艇的幻影。雪茄型的飞艇，然后到了1897年德州的那个奥罗拉事件，当时的报纸竟然煞有介事的声称有一艘飞艇撞上风车坠毁了。对，而且还说寻获了一名不属于这个世界的飞行员。超扯的，最夸张的是当地人甚至还帮这个外星人办了葬礼耶。接着到了1947年，有一位商人兼飞行员叫肯尼斯·阿诺德，他报告说看见了不明飞行物。他形容那些东西移动的方式就像碟子在水面上打水一样。哦，所以这就是名字的由来吗？没错，新闻媒体抓住了这个超生动的比喻，随即就创造了飞碟这个词。原来如此。然后到了1950年代，在冷战那种核战焦虑的背景下，罗斯威尔的一起军事气球坠毁事件就被大众杂志和阴谋论者推波出拦住，最终演变成了政府掩盖外星人真相的终极神话。所以我们在看待这些历史的时候，真的必须客观地理解这些神话到底是如何在社会心理的催化下被层层放大的。大众真的是很容易被带风向。真的非常容易。天文史上可是有过几个夸张到极点的骗局啊，比如1835年纽约太阳报策划的那个登月大骗局，这个超经典的。他们连载报道声称，著名天文学家约翰·赫雪透过新型望远镜，在月球上发现了用2条腿走路的海狸、蓝色的山羊，甚至还有独角兽。结果当时居然有一大票人信以为真。另一个经典例子是1976年的无重力恶作曲。英国有一位很知名的天文学家 Patrick Moore， 他在广播节目里面开了一个愚人节玩笑。
他说了什么？他宣称，当天早上冥王星与木星会发生精确的对齐，这会短暂抵消地球的重力。听起来就很瞎啊。令人惊讶的是，节目播出之后，竟然有数百名听众打电话进来，信誓旦旦地声称自己在那一刻真的漂浮了起来。我的天啊，这到底是什么神奇的心理学机制啊？为什么不管是外星人还是反重力，我们的大脑会这么容易去脑补这些根本不存在的东西？其实这里最令人着迷的点是，这是一种被称为幻想性错觉的心理现象。幻想性错觉。对，人类的大脑在演化过程中早就内建了这种寻找模式的机制。你想象一下，在远古时代如果你在草丛的阴影里面看出了好像有一只老虎的轮廓，我一定马上跑。没错，其实那只是风吹草动，但你逃跑了，你就活了下来。为了生存，我们的大脑太习惯在随机的数据中去强行赋予意义了。宁可信其有，不可信其无的概念。对啊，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会把天上的云看成动物，或者把火星表面一块松化的岩石看成一张巨大的人脸，又或者把罕见的气象现象误认成外星母舰的原因。哇，所以很多时候我们抬头看到的不是外星人，而是我们大脑自己在寻找安全感或者意义的投射耶。既然是这样，与其一直被这些错觉和骗局迷惑，不如亲自抬起头，用你自己的双眼去观察真实的宇宙之美。说得好。这期杂志的最后，可是为你量身打造了2026年4月专属的星空观测指南哦。没错，4月份的天空其实非常值得期待。首先是4月22日到23日的那个天琴座流星雨极大期。天琴座流星雨，好期待！因为那几天刚好几乎没有月光的干扰，背景夜空会非常暗，所以观测条件极佳，预计每小时可以看到大约18颗流星哦。哇，那真的很漂亮。另外，在4月23日日落后的西方低空，你还会看到一次非常罕见而且靠近的合相。极度明亮的金星跟暗淡的天王星将会擦肩而过，两者在视觉上的距离只有0.8度而已。除此之外，大家如果有在听的话，如果你家里刚好有小型望远镜，记得在4月25日晚上去观察月球上的柏拉图陨石坑。那个很特别。对，当晚特定的太阳光照射角度会让陨石坑边缘的山峰投射出奇特的阴影，也就是著名的柏拉图弯钩。而且整个4月其实也非常适合寻找猎犬座的侧向星系，像是薄如银针的 NGC 4244，对，还有那个壮丽的金羽星系NGC 4631。你可能会问，为什么你应该在乎这些天上的行星？因为这些可不是什么写在黑板上那种无聊又深奥的数学公式，而是你在自家后院只要抬头就能亲眼验证的宇宙奇观啊！总结我们今天的探索，从暗能量减速去重塑宇宙大挤压命运的宏观物理，再到外星世界发展科技所面对的那种煤炭悖论，还有从机智号直升机在稀薄大气中克服极限的机械胜利，再到人类对飞碟狂热与天文骗局的心理学分析，涵盖的层面真的超广的。这一切，正如我们一开始所说的，是观察与想象的交汇点。宇宙不仅仅充满了那些冰冷的物理法则，它更深刻地倒映着人类无穷无尽的好奇心。说得太好了，留给你们一个最后的思考啊！当你今晚站在夜空下，抬头看着天琴座那划破天际的流星时，你觉得自己是在寻找宇宙深处冰冷的绝对真理，还是你其实是在这片浩瀚星海中寻找人类内心那份渴望被连结、渴望不再孤单的倒影呢？这是个很棒的问题。如果你喜欢这期的节目，请点赞和订阅，并开启小铃铛。欢迎留言分享你的意见和评论。更多内容和细节，请阅读本杂志。